目前的话，翡翠作为一种奢侈品中的奢侈品，应该说特别是中高档的翡翠，这两年的话销量应该是非常大的，因为随着资源的短缺，这种货品的涨价的幅度越来越高，很多人的话在购买翡翠的时候的话，除了带来精神层面的享受之外，也带来产品的增值，好的翡翠应该在十年之内的话上涨了60倍到100倍。不深的不是说什么翡什么叫什么金有价玉无价嘛，然后而且翡翠好像也是中国传统的礼品，然后自己的话可能更多的就是饰品吧，比较关注这些方面。随着我们国家经济社会的发展，居民生活水平的不断提高和消费能力的不断增强，中国珠宝玉石首饰业将会获得更大的发展，更快的发展。中国国际珠宝展也将成为中国珠宝的不断发展的新的形象，为不断发展提供新的动力。